什么叫为我呀？我又不睡你。对很多传统的男女之间的关系已经有点看腻了，所以我只能创造一种比较新的东西。有钱有闲，老公是爱情神话聚焦在上海的本地人，好东西其实就是外地人在上海生活的。一个小孩和2个女人，还有3个男人如何在一起快乐？快乐是哪天？快乐就好啊。王铁梅，我很向往成为的那种女性，40岁的，结过婚，离过婚，主流框架里面一个女人应该经历的东西，她其实已经经历了。发现我完全没有必要按照这种模板去活了，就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单亲妈妈，很时髦，很幽默，很有能量的。你好厉害啊！大学选修了污水治理。我不希望再提供那种悲惨叙事，单亲妈妈可以非常快乐，而且甚至比已婚妈妈更快乐。你可能是有一个更广阔的新天地。那我现在可以再去找他吗？小叶她的邻居，点讨好型人格，她从小很缺爱，这种社交软件上认识的一个约会对象，或把一些东西当成爱情。你喜欢他什么？他就像你一样啊，他老夸我，更跟我自己的经历贴合一些。反正我过去很喜欢谈恋爱，谈恋爱就是我最重要的事儿，因为我们被教育、被塑造和被规训，认为恋爱、婚姻很重要的。社交网络上大家会抨击恋爱脑，但是我们就不能苛求一个女人过去潮流所向的时候她爱谈恋爱，然后现在另一种潮流的时候她一下又成了一个大女主。觉醒吧，我觉得这是要通过很多学习思考，我们应该更宽容地对待不同的女性的婚恋状况。我其实现在依然觉得谈恋爱挺重要的，但它肯定不是最重要的事儿。我今天能当一天你的妈妈吗？当到几点？我还要写作业呢。小叶跟小孩也应该算一种新型的关系吧，他重新养育自己。我第一次来例假的时候，我妈骂了我一顿。这有什么见不得人啊？世界上有1半的人都会流血。其实小孩更像一个大人，小孩姐能给缺失的成年人一些温暖和填补。这是我前夫，那个小谁他朋友小马。像张宇演的这个小马这个角色，他是小孩的鼓手老师，跟铁梅发生了一些情感的纠葛。他的前夫发现铁梅现在有了新的暧昧对象，然后很想复合，开始雄竞。我们已经占据了太多性别分裂。在离婚之后，学习了很多女性主义的东西，这个更是我们国产影视里面没有过的男性角色。我觉得下一阶段会出现的男性，他会意识到我们整个体系啊有一些问题，会去学习，会了解，他也更想知道女人为什么跟过去不太一样了。我写这些男性，就是我觉得会很好玩。大的戏都是女的，没见过男的。我18岁之前也都生活在太原，其实都是2点一线的生活，就是在家和去学校，根本就没有时间多去观察你真正的生活啊。我在上海生活的时间比较久，我很习惯那个地方，所以我就还是会写上海。尤其是女性，我觉得是很适合在上海生活的。像钟女这种生活的更智慧吧，她有自己的阅历，有观察，有思考。可能在我的理解里，我觉得女人就应该这么活。搬到北京之后，其实我才认识了我最好的女性朋友，就像小叶和铁梅一样的那种很交心、很珍贵的女性的友谊。尤其是我写作的那2年吧，就很多时候我们都经常住在一起，每天晚上都是一直在聊天，互相陪伴。片名当时我想了很多英文名，然后也是他跟我说，哎，你应该叫 Her Story。前几年的思潮全都是在污名化女性友谊的，防火、防盗、防闺蜜、塑料姐妹花。很多女性开始觉醒之后，现在更加意识到，如果友情能更结实、更饱满，会比单纯的爱情啊、婚姻啊带给你更多力量吧。这次我的故事就想更加深入的去描写她们3个女性怎么去彼此治愈啊、彼此温暖。2个女性一起抱团养老啊，或者是2个女性就是一起去照顾孩子，包括我跟我自己的闺蜜，我们也是这么打算的。这的确就是我自己想践行的一种生活方式。我觉得我是挺松弛的，我肯定也有另一面，就是非常内耗，然后失眠啊、精神衰弱、很抑郁。
我生活中太想给别人一种很快乐的氛围啊，我希望我身边的人都能开心。它就是挺理想的，我觉得里面的男男女女，包括孩子们的情感关系挺童话的，也有相同的地方，就是大家都得生活，然后都得去快乐啊，都得交朋友。